三更有梦书当枕，千里怀人月在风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深夜读书，每晚陪伴你。人的一生总会遇到各种各样的挫折坎坷，有人能逢凶化吉，遇挫越勇，化干戈为玉帛。杨绛曾经说过，我们曾如此渴望命运的波澜，到最后才发现，人生最曼妙的风景竟是内心的淡定和从容。这或许也是我们曾如此期盼外界的认可，到最后才知道世界是自己的，与他人毫无关系。或许越简单的也就越迷人。今天叶安将和大家分享的是，越没本事的人声音越大。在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，希望大家能点击订阅和小铃铛，你的点赞和评论是我最大的动力，感谢大家的喜欢。深夜读书因你们而精彩。世界上活得通透的人往往都不喜欢炫耀，活得通透的人大多很低调。最近拜读菏泽慧传，认识了这位物理学界的名人。菏泽慧出身名门，以女状元的头衔考入清华物理系，德国柏林高等工业大学第一个外国博士，也是该校技术物理系第一位女性。她和丈夫中国原子弹之父钱三强合作发现了离核裂变的新方式，被西方媒体称为中国的居里夫人。可这位物理学界泰斗级的人物平时的生活却非常低调。直到离世，菏泽慧一直住在中关村上世纪50年代的老旧小区中，昏暗的楼道里还贴满了疏通下水道的小广告，小院里到处可见各种各样的杂物。86岁的时候，他还每周坚持到高能物理所上班，所里想派车接送，他坚决不要，还是挤公共汽车通勤。观看他的装扮和生活方式，就像一个普通老太太，丝毫感觉不到大科学家的派头。老人书桌上的镇纸是自己捡来的鹅卵石，身边的同事都已经开始改穿名牌衣服，背名牌包，菏泽慧依旧是提着老式的人造革书包，书包带子断了就用绳子系一系，革裂开了就用针线缝起来，缝缝补补一用就是几十年。中科院院士李希培曾评价过菏泽慧，在何先生那里，科学研究就是探索自然的本来面目，如此而已。权位和来头，排场和声势，以及华丽的包装，对何先生都没有作用。世界上活得通透的人，无论是面对同行还是社会，往往都不喜欢炫耀和暴露，而是保持着低调的处事态度。阿姨是我认识了很多年的一位朋友，早早告别单身，常常在朋友聚会间说起自己的老公，语气里充斥着满满的炫耀。他那人就是爱折腾，我都说生日不用大费周章的过了，他还准备这个准备那个的。他说有俩孩子了，房子得换个大点的。他说今年会给我买辆代步车。那时另一个朋友小树正和老公打官司，为了孩子的抚养权闹得不可开交，整个人都变得非常敏感，也很忌惮提起关于感情的话题。我曾明里暗里跟阿姨提过几次，意思是照顾一下小叔的感受，别总说你的日子是多么多么顺遂。然而阿姨依旧我行我素，一副全世界就我最幸福的模样。这么做的后果是小叔和阿姨渐渐疏远。我能理解小叔的做法，没人会在自己潦倒不堪的时候希望身边有一个光鲜亮丽的存在，但我也替阿姨觉得心累。老早就听闻阿姨老公在外面有过沾花惹草的经历，醉酒时喜欢动手，生气时喜欢爆粗，这样一个男人跟阿姨口中那个宠妻狂魔的人设简直是大相径庭。想到那句话，越是缺少什么越是炫耀什么，也想到李诞曾在吐槽大会上说，和自己较劲没意思，和世界较劲更没意思，放下心中一些比较虚假的东西，只有自己越来越好才是真的幸福。别不相信，低调一点，对自己对别人都是一种不打扰。
越是爱炫耀的人，内心越自卑。我们部门曾经有一个小领导，是个在公司干了7年的老员工，可这7年里，他和谁的关系都不大好。下属中午吃饭，都不太愿意坐他旁边，只要一聊天，他必定要说起自己对公司的贡献，当初为公司立下汗马功劳，比现在的年轻人要辛苦得多。言下之意是，所有人都该敬他3分。初入公司的新人很容易被他忽悠，可真的和他工作一段时间之后，敬畏就慢慢的没有了。30几岁，什么都不会，能力不够不说，态度还特别混，不愿意学新的东西，还听不进别人的建议。可每次领导视察，他都知道做很多好看的表面功夫，每次见到领导，好话说不停。一位同事对他的总结非常精辟，兜里没钱还非要和别人炫富，明明是个糊涂人，还把别人当傻子。高调并没有错，但如果不专注于提升自己，只是靠包装高调来赢得关注和声誉，没有实力做支撑，最后会因自以为是而被孤立。说到底，越是爱炫耀的人，内心越自卑。越是无知的人，往往声音越大。英国诗人兰德有一首诗《生与死》，因为杨绛先生红遍中国，其中有一句话被奉为经典：我和谁都不争，和谁争我都不屑，因为透彻所以淡泊低调。几年前因为一个做项目的机会，认识了一个很牛的律师。律师在我的印象里都是能言善辩，一有机会就把你怼到死的。可这个牛人让我对律师这个行业彻底改观。和他一起吃饭，他从不滔滔不绝，无论你说什么，他都认真地听，仔细地想。和你聊起天来，既不觉得被忽悠，又不觉得被小看。后来我问他怎么这么低调，他风轻云淡地说：人外有人，山外有山，比我厉害的人太多了。听着是不是觉得很搞笑？越是懂得少的人，越怕别人不知道，反倒是那些知识渊博的人，不需要别人来肯定自己，这才是一种大智慧。当眼界见识积聚到一定程度，当一个人见过的世面足够多，他便会懂得敬畏和低调。见识多的人更容易知道自己的不足，更会保持学习的习惯和谦虚的态度。活得通透的人之所以低调，既是理性的选择，也是智慧和境界积累之下自然而然的结果。冯骥才有句话说得很对，低调不是被边缘被遗忘，更不是无能，相反，只有自信才能做到低调和安于低调。越是无知的人，往往声音越大。何谓活得通透？其实很简单，当人活得通透了，就会知道世界上真正有价值的从来不是虚名，而是实力，就会知道在世界的宽广面前，本就不该傲慢和放肆，而应该保持敬畏和谦逊。得了诺贝尔文学奖后，莫言曾经说过一个故事。有一次回老家看老父亲，父亲在全家面前说：以前我觉得我和村里的人平起平坐的，现在你得了诺贝尔奖，我反而得更谦卑了，甚至觉得我要比他们矮一头。他和父亲的想法是一样的，所以即使公众对他的关注度陡然提升，书也瞬间登上各大热销榜，他却很谦卑地说：我依然匍匐在文学面前，匍匐在伟大的劳动者面前，非常谦虚地向他们学习。和各行各业的精英比起来，我需要学习的还太多。菜根谭有云：地低为海，人低为王，低调才是真正王者的生存之道。在这个急躁的时代，保持低调谦和的处事方式难能可贵。除了努力，我们更需要保持这样的通透。万事向内追寻，别人无法定义你的成功，也没资格嘲笑你的失败。低调未必意味着怂，它还有另一个名字，叫活得明白。与朋友们共勉。今天分享到这里，如果你也喜欢这篇文章，并且让你深有感触，希望你能分享给身边的人，让我们一起在阅读中成为更好的自己。最后，在 YouTube 和 Facebook 上都能找到深夜读书哦。
也期待与你的互动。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